这表是谁的？来来来，金总，知道了，马九，好好。大宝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哎，大红，嗨，小杜，长子露露，这不都是好朋友。好，来来，这边坐。赶快谢谢啊，金总啊！谢谢金总。小妹妹，费可可是在我这打过包票的，说你最有天分了，我才呀帮这个忙，初次让你演出。飞哥，你的眼光果然独特啊！这个黑天鹅跳的非常的棒啊！来来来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转过来，来来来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著名的舞蹈艺术家，哎，叫什么来着？张轩。哎，身份怎么能够连名带姓呢？就叫轩儿吧。来来来，我带个头，敬我们新朋友轩一杯。我不会喝酒。来都来了，喝一杯来。喝一点。来。养鱼啊，你这，哎，养鱼了，啊，养鱼了，养鱼了。专门给你安排的局，别驳着人家面子，喝点。来。好，好，轮流敬我们的轩一杯。好，打个圈。好嘞，好嘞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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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我是大鹏啊。金总发话了，咱们喝一个。哎，知道。好疼啊！第一次喝酒都这样，习惯就好。那我以后再也不喝酒了。嗯，再不喝了。昨天晚上都发生什么了？我都不记得了。今儿大家庆功，一起喝酒玩游戏，然后你就醉了，我就就近开了个房间让你休息。放心吧，我一直照顾你呢。我去给你倒水。这表是谁的？说话。这表是谁的？